OK，来，所以请大家打开你们的 camera。对啊，请大家打开你们 camera。然后今天我们会继续上一次停留下来的部分啊。OK，我们继续就是上一次停留下来的部分。然后before 我进入新的一个部分之前，我就是再 recap 一下上一次我们讲到什么东西啦啊。对啊。所以其实上一次呢，我们就是会有提到有关于就是那一个 population 的分布咯，OK 啊，一个population 它要怎样在一个 ecosystem 分布呢？OK，所以就比方说这一个其实就是它的学科，OK 啊，就像跟那个 taxonomy 跟 phylogeny 一样这样，所以 ecology 呢，它其实就是一个学科。主要的就是要 study 这些 population 的 interaction，OK，、okay? 所以这个 interaction 呢，其实也是算是一种的 niche 啦，OK，就是他们的 role，OK 啊，所以 role 啊，role 啊，他们角色，所以 population distribution 呢，其实就是它会被一些些因素所影响啦。就比方说你讲植物的话呢，它就是会被这五个因素所影响咯。每一个解释呢，其实都是会在你课本里面讲到到完全不了的。给、okay, 为什么它会有这一些因素呀？等等之类，它就是已经有讲过了。好、哦，上一次我们的课程也是有提到了啦。然后当然动物的话呢，它也是一样咯，就是会被这四个因素所影响啦。OK，好、哦、，temperature 啊，water 啊，breeding site 啊，food supply 啊，所以有没有阳光呢？其实对动物来讲就没有什么很大的影响啦。OK，阳光就只是对植物会比较大的影响咯，动物的话呢就没有什么很大。好、哦，毕竟动物是会可以自有脚嘛，它会自己移动嘛。OK，所以呢，你可以看到，就是说这四个因素呢，它的解释它都已经是有跟你们讲了的。OK，所以这个我也不讲那么多。然后当然，population distribution 呢，它就是会有这三个 pattern 哦。我们就是会有 uniform、有 random、有 clump 这一些，所以这一些其实就是它的 distribution 的 pattern 啊。OK，所以当然它的 distribution 的这些 pattern 呢，它也是有。在课本里面也是有介绍给大家了的，OK，所以请你们自己去读啦啊，因为这一些我们之前有讲过了啦，OK，所以等等啊，所以当然今天呢，我们就是会进入，尤其是要怎样去 estimate 一个 population size，OK，、okay? 毕竟一个 population 呢，它其实有很多只动物，然后往往你是很难去一个一个去计算的。OK，你不可能一直动物去计算嘛。OK，好，你当然就是要有一个公式，还是要有一个方法，一个 techniques 来帮你去推测它的 population 到底有多大啦。OK，所以今天我们就是会进入这一个部分哦。哦，当然，这一些呢，这一个在我们课本里面呢，它就是提供我们其中一个方法啦，也就是就用那一个 quadrat sampling technique。呀，所以这个 quadrat sampling 呢，其实就是很简单，它就是用一个 frame， 然后那个 frame 里面呢，我们其实是有量好好了的，我们也懂那个 frame 那个宽，它就是它的面积到底有多大，我们只是自己做的啦。OK， 所以这一些呢，这一个 frame 呢，其实就是类似这样。上一次也是有跟你们讲过的哦，这个 frame 呢，其实就是类似像跟我们的那个 graph paper 里面的那个 graph 这样啦，也就只是它比较大一点嘛咯，然后它就帮你测量这一个 size 到底有多大啦。OK， 这个 frame 呢，其实就很简单，你可以自己做的呀，就用木条或者是铁条，甚至是 plastic。plastic 指的是什么呢？就是那些 PVC pipe 啊，那些啦，啊，你可以用那个水管的 PVC pipe 啊，都可以的，啊，你总之就是要做成一个 frame 咯，啊，然后中间呢，你要用绳子都好，用铁丝都好，都可以啦 ，as long as 它，你就是确保它不会坏就 OK 了咯，啊，所以我们就绑成一条一条条条线啦，啊，你就形成了这一个 quadrat 咯。OK， 所以这个 quadrat 呢，这个 size of the quadrat 呢，其实就是要 depend 啊，呀 ，depends 你要研究的那个生物的种类，它的 size， 甚至是你的 area of study， 就是说你整个 habitat 它的整块地到底有多大，然后 distribution and density of the plant， 就是说这些植物
它们的分布是有多大等等之类，这些都是会决定 你的 quadrat 的 size 啊，对啊，哦，当然，这一些图片呢，就是给大家知道你的 quadrat 是怎样咯，OK，哦，所以这一些我也是不讲那么多了啦。所以当然，上一次呢，就是有提到，就是说，think smart which technique is more accurate than a quadrat sampling technique in determining the distributions of plants in the field。所以其实准确 more accurate 的这一个 technique 呢？ 我上网找了过后，其实，比较准确的呢，我们就是会有这个 line transect 跟 belt transect 啦。哦，这个其实已经是 more to extra 那一种了的。OK， 就已经是 more to extra 了。Line transect 呢，比较 more to 就是你们在 modern maths 那边，在新宿那边啊，学的就是 line of best fit 啊 ，point of best fit。 就是说，如果你讲你的那个画 graph 的时候啊，你的那些数据啊，它的 point 啊跳来跳去，你很难画出一条线的话，其实我们就找一个 best fit 咯，就是画一条线上去咯。所以这个 line transect 呢，就是 more to best fit 那一种啊，只是它就不是说很准确。比较准确的话呢，我们就是用 belt transect，OK？ belt transect， belt transect 是怎样讲呢？就是它会划分。 对啊，它就是要跟 quadrant 一起用咯，它会划分哦，就是每隔多少多少 meter， 它画一条线哦，怎样画一条线呢？就是它用一条线，测量，就是做一个记号啦，哦，就放一条线在这里，对啊，然后呢，再量多10 meter， 再放多一条线下去，当中呢，他们就是会用 quadrant 来放下去咯，哦，就是很有次序的排列它的 quadrant 啊。 不像跟之前我们的那个 quadrant sampling 这样，就是乱乱丢。这样 belt transect 呢，它其实就是要配合跟 quadrant 一起的。OK， 所以呢，这一个 belt transect 呢，它是会比较准确啦。OK， 然后再加上你得到的数据会比较多一点哦。呀，哦，所以我能找到的呢，其实比较 more accurate 的就是这一个 belt transect 啦。OK， 哦，就是一个 alternate 的 sampling technique 咯。 OK， 哦，只是在你们课本里面，它是没有提到很多啦，哦，然后如果你讲要 line 跟 belt 的 transect 呢，这里都是它的一些些的那个 comparison， 这些其实不是重点啊，就你可以自己去读一下啦。不过我会把这个 slide upload 上去你们 GC 里面，所以这一些其实并不是重点啊，所以你们可以自己私底下去读一下咯。哦，所以今天呢，我们 废话太多了啊！OK， 今天我们就是会进入这个三个计算方式了，所以我们就一个一个来看。OK， 所以我们其实就是会有 frequency， 有 density 跟 coverage percentage， 对啊，所以每一个呢，它们都是会有各自的作用。OK， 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啊，所以第一个呢，我们来看就是 percentage frequency， 请大家认得它的这一个公式哦。 对啊，它就是要 number of quadrats containing the species， 有多少只都好 ，as long as 在你的 quadrat 里面有动物、有植物在里面的话，我们就当成是一个。OK， 然后再除以 number of quadrat sample 咯，然后再乘以 100% number of quadrats containing the species 啊。所以我们来看它要怎样去计算呢？就打一个比方说，对啊，打一个比方说，我们看一下这个 slide。 给、okay, bunch grass 跟 cattail 认得它 symbol 啊 ，bunch grass 是这样的 symbol，cattail 呢就是上面有一粒这样的，就是猫很喜欢那一个草啊，呀、yeah, ，就是你拿那个草啊，猫很喜欢去打它的，所以我们才叫做 cattail。然后它又很像跟猫的尾巴这样，哎、okay, ，所以我们来计算一下，就是到底有多少个 quadrat containing species？ 如果我们讲要计算 bunch grass 的 frequency 的话。 我们来看哦 ，bunch grass 有多少个 quadrat 有呢？一个、两个、三个、四个，看啦，四个，算多一次哦，一个、两个、三个、四个，就是说它要那个 quadrat 里面 ，as long as 它有 species 在里面的话，我们就当成是一个；它有多少个 species 都好，我们都当成是一个。你看哦，一个咯，然后呢，有两个的话，我们也当成是一个；有三个的话呢，我们也是当成是一个。所以呢 ，bunch grass 它总共有10个。 所以4除以36，36是什么意思呢？就是你总共有多少个 quadrat，
所以这一个刚刚还有36个，一二三四五六，下面一二三四五六，六六三十六嘛，所以总共有36咯，所以四除36乘100%，所以它就是11%咯。对啊，所以 frequency 啊、percentage frequency 呢，它就是类似这样的计算方式啦。OK 啊，好，所以就是这样计算吧。所以你就看它有多少个 quadrat 有那些生物哦。所以如果有三个 quadrat 有的话，你有三哦。对啊，总共有多少个 quadrat 呢？就九个咯，所以除九咯。你看、啊、我这两个其实就只是一些些 example 给你们看吧。OK， 然后你就乘100%，等于33%。OK， 当然这一些东西呢，其实也是一样，真的是不够的。所以呢，我就是已经是很早以前，我就已经在 GC 里面把这一个习题 ，OK 啊，这些 equation 跟 formula 放进去你们 GC 了，然后你们自己去啊 download 下来，然后自己去做了啊。所以这些习题呢，都是应对类似这样的问题咯。OK 啊，我不能讲它会100%会出类似这样的问题。OK， 然后。只不过呢，它 SBM 真的有时候会出啦，我看一下啊，先中间算一个还是不要算？如果它有超过一般的话，就是算一个 ，OK。就只不过呢，一般上这类似这样的植物啊，哦，类似这样的植物呢，如果它中间刚刚好卡这一般的话啦，哦，其实我们是会用其他方式来计算的。因为这一个部分呢、哦、就是 frequency 的弱点、啊、我只能这样讲了 frequency 的弱点、哦、然后再加上考试是不会这样为难你的，它不会刚刚好就是一个植物卡在中间，它不会这样出OK， 我就先跟你讲它不会这样出、yeah， 尤其是在这一个 frequency 里面，如果你讲中间卡着一般的话呢，那个是另外一个了、啊、那个是要另外一题、哦 yeah， 它会是另外一题了的，不同了的Okay， 所以我们先，所以你不用担心先，我们先看一下 frequency 的要怎样计算。OK， frequency 的话呢，就比方说这一题咯， OK， 这一题咯，好，这一题咯，它就是要问你 P 是 P 的 percentage， frequency percentage 是多少？上面其实就只是一些些废话罢了，对啊，一些些废话，就是说讲 B 跟 Q 在十个 quadrat 里面，然后 same size 一乘一 meter 咯，对啊。然后呢，这里的话呢，零代表 P， 打叉代表 Q， 这些其实是需要你们自己 download 下来啊。然后呢，他问你 frequency percentage of species B 到底是多少，所以我们就看哦 ，B 是在哪里？有九个吗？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有打勾的呢，就是有 B 的。OK， 这个就没有 P 啊，因为它就只是打叉吧，打叉是 Q 吗？呀，所以呢，我们答案就是九乘十啊，九除十。乘100%哦，98%，就这样了。对啊 ，frequency of percentage 呢，它什么都可以测量，就只是它不准。哎，它的好处就是你什么东西都可以用，就只是它不准哦。哎，就像跟刚才你讲的咯，突然间等一下它出现就是一般一般的话，你要怎样算啊？那个就是你的头痛，那个就是 percentage of frequency 的弱点。OK， 好，所以这一个就是你要用其他方式来计算了。对吧、哦、所以这里的话呢，我只能讲了，其实这一些东西并不是绝对性了，因为如果你要测量一个 population size 的话，我们唯一呢就只能 estimate 不了，你不能 100% 确认跟推测得出这一个 population size 的真正的数据，不能，我们就只能就是大概计算不了咯。 OK，所以这里的话呢，除了这一题以外，其实还有很多题啦。OK， 所以我先 cover 这一题先，我们再回去就是另外一个计算哦。OK， 我们再回去我们 slide 啊。对啊，因为这个 percentage of frequency 呢，其实主要的就是你要认得啊 formula， 然后你的数学是要有一定的 level 啦，不要算错啦，眼睛也不要就是不要看错啦。OK， 就不要粗心就对了啊。OK， 所以这个呢也是一样的啊。所以 quadrat 一二三四五 ，OK， 有的话我们就当成是一个咯，所以一个、两个、三个，所以三除五乘100%就这样不了。OK， 所以 frequency of percentage 其实我并不是很担心那一种，因为它是真的很容易计算。呀、yeah ，好，只是呢另外两个呢就会比较难一点点，也没有讲很难呐、啊，
就只是难一点点罢了，因为它就只是要多一样东西罢了。OK， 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就是另外一个就是 density。OK， 好 ，density。所以呢 ，density 呢是指什么呢 ？For plants that exist as separate unit， 就是说有些植物它会分开 ，OK 啊，有些植物呢它是太分布到太广了，哦，散到太远了。所以呢，我们很难去计算嘛，因为你不可能就是跑去太远那一边就算一个，然后又跑来那边又两个，又跑来这里又三个，太过麻烦了。OK， 所以呢，这里的话呢，我们就用这一个方式咯，就是 density。OK， 所以呢，用 total number of individuals of a species in all quadrats 除以 number of quadrat sample 乘以 area of each quadrat sample。OK。所以呢，这里的话呢，我们就是用这一个方式，就是有规划性的计算。OK， 怎样计算呢？就比方说，你看一下这一个图。OK，species density 的话呢，我们要怎样去计算？比方说，如果你讲那个植物在这个 quadrat 里面的话，我们就算成是一个喽。OK， 然后呢，如果你讲卡在外面的话呢 ，OK， 如果它是多过50%以上的话，我们就算喽。对啊，少过的话就不要喽。就像跟你们的那个数学这样啦 ，OK， 超过50%以上的话呢，你就是算了 ，OK， 少过的话就不要算哦 ，OK， 下面的话就是 don't count 啦，呀、yeah, ，don't count 啦。可是呢，考试呢，它是不会去刁难你们啦，就刚才有跟你们讲了，它不会就是为难你，就是出好像又是超过又不是超过，它不会这样说，它就是会出一个很明显的 ，OK。好，所以呢，这里的话就 don't count 啦。所以呢，这里的话我们就会有三个植物 ，OK， 一二三，这个就不是了，啊。然后我们要怎样计算呢？你看一下这个 ，OK， 好，怎样计算？哦，你就要认得这个 formula 啊，记得啊，认得啊 ，total number of individual 除以 number of quadrat 再乘以它的 area 哦 ，OK， 怎样计算呢？如果他给你这一个 table 的话，你就怎样呢？全部加起来。呀，五加六加四加二加七，然后再除以 number of quadrat 乘它的 quadrat area。只是呢，这里的 quadrat area 我没有跟你们讲啦。一般上呢，它都是会一乘一，一乘一指的是什么意思呢？就是一米的乘一米的咯。一般上啦，一般上它都是会用一乘一的。OK， 所以呢，这里的话呢，就是很简单咯，就是五加六加四加二加七，再除以五个 quadrat 乘它的 area。你就找到它的 density 了 ，OK 吗？好，所以这一个呢，就是可以让你比较有系统性的推算一个 population size 啊 ，OK。然后呢，再加上就是它会比其 frequency percentage frequency 还来得比较精准一点哦。至少它可以让你知道这里面它到底有多少个动物。只是呢，这里的话啊，我们唯一可以用在什么地方呢？你可以用在植物跟很难行动的动物而已 ，OK， 好，只是我们就是会用这两个部分罢了哦，就是这一个三个 formula 啊，我们只能用在植物跟很难行动的动物而已，就比方说海星，比方说一些的贝类，就是很难去走动的植物了啊，很难走动的动物了啊 ，OK， 我们就用这三个。如果你讲会跑的啊，会走的那些动物的话，我们就要用另外一个方法了，不是这三个，那个是过后再来讲 ，OK 吗？好，就是这一些啦。然后呢，我们再回来就是 density 的时候，哎 ，sorry， density 啊，所以 density 呢，在我给你们习题也是有一些些例子啦，找一下 density 在哪里啊 ？density，OK，、okay? 所以呢，这一个 density 呢，它就是会有告诉我们 a quadrat，OK，、okay? measuring 50 cm 乘50 cm。所以你要把它换成 meter 咯，所以这里的话呢，就是请大家注意啦，你要把它换成 meter， 为什么呢？因为它讲到 what is the density of plant per meter square， 你要把它换成、area， 对啊，首先呢，你就要把50 cm 换成 meter 咯，就是 0.5m 啦，所以 0.5 乘 0.5 呢，你就得到 0.25 啦，对啊，所以这一个题目呢也是很简单，你有十个 quadrat 吗？数据都给你了。全部加起来 ，OK， 五加八加六，加零加四加零加七加八加零加二，全部加到完了
Okay, 总共有多少个 quadrant 呢? 除以10, 再乘以它的 area, 所以就是 0.5 乘 0.5, 总共就是 16. Okay, 所以因为这一个题目呢, 其实就是蛮简单一下, 难处就是在于就是你要去背它的公式啦, 难就是这一个部分罢了。 Okay, 只是呢, bio不像跟数学跟physics这样啦, 甚至是化学啦, bio其实formula不多, 就是来来去去那几个罢了。 Okay, 就刚好这一个章节 formula 比较多啦。 Okay, 所以计算呢就很简单咯。 Calculator 按完全部 等于16, 就这样不了。 对吧？ 所以这个就是 density 计算的方式。所以呢主要的就是你要去背那个公式啦。 Okay, 一般上考试是不会给你的。尤其是在你的 paper tree 里面。它好的话呢，它好心的话它就会给你啦。 他不要的话呢，他就不给你哦。 他 expect 你要懂得怎样去计算啊。所以这里的话就是需要大家去注意一下。如果他真的有错，你这些你就要记得。这个就是他的 formula 了。所以计算其实是很容易啦，就只是 formula 是麻烦不了。所以除了 density 以外，density 就是帮你精准推算出那个植物有多少字啦。 Okay, 然后再接下来呢，就是我们来看一下，就是 percentage coverage. Okay, 这里的话呢，我们之前初一的时候，你就是有做过那个 PBL， 就是营养繁殖嘛 ，vegetative reproduction 嘛。这一个部分呢，其实是很麻烦的，因为比方说匍匐茎 ，Okay， 就跟你讲过了嘛 ，strawberry 它就是一个 runner， 它触了一个茎会变成一个个体，又触多一个茎又会变成一个个体哦。然后再加上呢 ，potato。 一粒博带豆它可以发芽很多个，所以它就是会有这些 vegetative 的 reproduction， 所以呢这一个可能会让你错乱，所以这个时候呢你就不可以用 density 了。OK， 因为 density 呢你会一颗一颗一颗去计算嘛，然后你也很难去察觉到它会有这个所谓的匍匐茎啊，还是会有这些 tubers 啊等等之类，你很难去算到了的，所以呢这一个情况呢。 你就要用 percentage coverage 哦，我们就只能用 percentage 来 cover 这整个 population size 啊。所以怎样做呢？我们用这个公式 area of coverage of all quadrants 除以 number of quadrant sample 乘 quadrant area 乘 100%， 这一个呢就是会有一点点像跟 frequency 这样。OK， 它的 formula 就是会有一点点像跟 frequency， 只不过呢它就是会多了一个。 Quadrat area，OK，、okay? 就是类似好像 density 跟 percentage frequency 的结合体这样咯。OK， 所以计算方式要怎样做呢？我们来看一下。哦，只不过呢，这些计算呢，其实你们 bio 呢，他们是会很好心啊，他会告诉你变了的 density percentage frequency， 他会直接告诉你了的，他不需要你们像跟数学这样在猜，猜你要用什么 formula， 不需要，他会直接跟你讲了。OK。 所以这里的话呢，我们要怎样计算呢 ？Percentage coverage， 其实这里的话它是蛮简单一下。OK， 这个格子哦，你看看一下啊 ，position of buttercup， OK， 这个格子啊，所以我们来算一下哦，它到底占据了多少？所以这个呢，就是像跟你的那个 density， 你的那个什么啊，那个之前有学生讲啦，哦，超过一般的话你就当成是一个咯。看这一个跟这一个呢，都是超过一般的，一二。 三，这个就不能了。哎，一二三，然后四五，哎，等一下，我看一下，我好像算错了。一二，然后三四五六，这个两个还是没有啦。这个是会比较多一点啦。一二三四五六，只是呢，这里的话，我可能给你们题目就不是说很好啦。 OK， 一般上呢考试它是不会出到这样 confuse 啦，哦，所以或者是呢，这里的话你如果你算到6的话，总共是25呢就乘100% 哦。OK， 这个的话很 confuse 啊，我们来看一下题目啦，会比较啱一点。OK， 哦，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题目啊 ，percentage of coverage。OK， 我们来看一下这个。OK， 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啊，哦。 所以打一个比方说呢，就是他如果有讲他的 average， 他的那个 area 的话啦 ，OK， 因为毕竟他讲 area coverage of all quadrant meter square 嘛，呀，所以我们来看一下这一题 ，OK，
Okay, what is the percentage coverage of mimosa pudica in this school field? 所以它已经算给你到完全部了。看， 0.5, 0.8, 0.5, 0.4, 1.0, 0.6, 0 跟 0.1, 全部加起来。加起来了，这个加起来了。 再除以多少呢? 除以8个 quadrat, 因为它用到8个嘛。 然后呢, 它的area是多少呢? 有时候考题是不会跟你讲。 可是呢, 我要怎样知道呢? 因为它写给你了。 甚至是有时候它不会跟你讲哦, 就类似这样咯。 OK, 就类似这样咯。 它什么area都没有跟你讲, quadrat的area都没有跟你讲哦。 所以我们就看这一个咯。 就是说它, 因为这个刚刚好, 这个 quadrat5呢, 它刚刚好cover到完全部。 所以呢, 这里的话, 我们就可以猜得出 这个 quadrat 的 area 是多少咯, 所以就是4哦。 OK, 这一个呢, 情况呢, 其实就是应对, 有时候考试, 它不会那么好, 告诉你 quadrat 的 area 是多少。 对啊, 它就只是纯粹提供你数据吧。 然后可是呢, 有某一个数据, 它是完完全全 占据到完全部的。 所以呢, 透过这一个 quadrat 5呢, 我们就可以知道, 这个 quadrat 的 area 就是4。 对啊, 所以呢，你的答案呢，你就要乘4咯。OK，它就是会刚刚好给你一个full的啦，整个满满的咯。所以我们就可以猜得出这个 quadrat 的 area 就是4啊。OK，如果它比较好的话呢，它就跟你讲啦，1米跟1米咯。如果不好的话呢，啊，它就什么都不跟你讲，只是它会给你其中一个数据，就是 cover 到完了。OK，所以呢，这里的话呢，我就是有跟你讲咯，它其实就是一个 percentage frequency 跟 density 的结合体啦，所以我们就只是纯粹把这些全部 area 加完到完全部，OK， 再除以它有多少个 quadrat， 有8个嘛，所以除8咯，OK， 再乘以你的 quadrat 的 area， 乘100%， 所以你就可以得到你的答案了，所以就是49，OK 吗？哦，所以其实计算方式就是一模一样啦，哦。 然后这一个 CT 呢，就是我希望大家可以 download 下来，然后去做一下，因为毕竟答案都给你了，你可以算得出的话呢，其实就是会有一分呐，OK 吗？因为如果你讲考试有出的话，至少你可以 score 下这一个题目咯。OK， 一般上呢，考试它都是会出在 objective 啦，我只能这样跟你讲，一般上啦都是会在 objective 出现，当然 paper 3 去年也是有出过。 只是很少，对啊，哦，所以这里的话呢，我希望大家可以 score 类似这样的题目啦，OK， 因为这个真的是给你的啦，对啊，就是一个送分题来的，你会 formula 你就会做了，OK， 第15也是一样啦，15也是一样，就是它只是没有告诉我们 quadrat， 只不过呢，我们就用这一个 quadrat 5来推测这个 quadrat 的 area 就是4，对啊。 然后你就一样咯，全部加起来除以5个 quadrat 乘4乘100%， 算到答案。所以它的计算方式就是这么简单，对吧？好，只是呢，在我的 slide 里面呢，我就很难找得出类似这样的题目啦，对啊，因为尤其是这样的画画画的，我很难找到啦。我唯一能给你的就是这一些 C 题咯。OK， 好，或者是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一个一样啊，全部加起来。OK。 然后除以5乘1乘100%，就这样吧了。OK， 哦，所以就是这样吧了啦。好，当然，当然 percentage coverage 呢，其实还有一样啦，就是有时候它会超过100%，对啊，因为这个东西可能讲的就是一些些的 error 啦。OK， 因为毕竟每一个人呢，你的观察结果就是会不太一样的，所以最好呢 percentage coverage 呢。 就是由一个人来完成全部啦，最好是这样咯，因为毕竟你观察的话呢，至少你可以知道你看到什么东西，OK， 而不是就是每一个人多多人做了这一个东西哦，不是哦，最好就是一个人做会比较好啦，OK， 哦，所以就是这样而已啦，哦，当然，为什么我会给你那么多资料呢？因为你的课本就只是给你这一些吧，对啊，他也没有讲到很多东西啦。 所以没有办法啦，至少要给大家知道它的计算方式啦。OK， 哦，所以其实就是这样而已啦，OK 吗？哦，所以我们的这一些，我们今天就是会上到这3个 formula， 也拖到大家大概是6分钟左右了，呀，非常抱歉啊。
所以这一个呢，就是我们今天会上到部分，所以请你们记得去复习哦 ，frequency, density 跟 coverage percentage。然后呢，顺便就是把 GC 那一边的 CT download 下来去做就对了。然后再加上你们的 PBL， 是时候要做了。OK， 因为如果你讲10月复课的话呢，你如果10月才交给我的话 ，sorry， 我要 key in 分数的。 所以到时候零分的话就不要怪我啊。OK， 所以就是这样。不然还有什么问题吗？没有的话呢，我们今天就这样咯。呀，然后再加上功课也要交啊。OK， 所以这些计算题它是不会为难你的啊，一般上它都是会算好好给你，然后就只是要你算罢了，它不会为难你了，它不会就是 confuse 你，就是一般要算还是不要算，不会不会的，它就是会事先记录好好给你的，OK， 所以不用担心。 所以如果没有问题的话呢，我们今天就这样了哦。然后请去 download 这个 CD 下来啦，去做就对了啦。OK， 所以如果没有问题呢，我就要断开这个 meeting 了哦。所以就，给3秒啊，3、2、1。OK， 我们下一堂课再见。